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各位好，我是林静，今晚要和大家共同分享到的这篇文章题目叫《有一种开心叫死心》。14、15岁的时候，我跟父母的关系特别紧张，尤其是我爸。我爸年轻时的理想是考上武汉大学，但因为家里穷，他初中毕业读了技校。到我上初中的时候，他开始把梦想移植到我的身上。每天早晨5点半叫我起床背单词，一见我就阴沉着脸说，再不好好学习，以后只能扫大街了。但我根本不在乎扫大街啊，你们大人整天歌颂劳动人民，为什么一转头就跑去黑人家？好像扫大街比杀人放火更不堪。有一段时间，我跟我爸像仇人一样，他见到我就叹气，我则根本不想见到他。初3上学期，我数学考了24分，我爸开完家长会，忽然买了一只烧鸡，全家人很开心地吃了鸡。第二天，他破天荒没叫我起床，我自己起床后，看到他正在桌子前面，边听广播边吃我妈下的阳春面，吃完就去上班了，下楼的时候还哼着小曲儿。从那以后，我爸对我采取了放任的态度。我高中谈了个男朋友，个子矮长得矬，作为颜控的我妈焦虑的睡不着，我爸则淡定地说，放心吧，他们成不了。他这种态度给了我很大的自信，后来我学渣逆袭考上了武汉大学。后来我一直觉得父母开开心心地过好自己的生活，对孩子也是一种好的教育，至少你让他发现人活着是件很有意思的事情，他才愿意好好努力，好好活着。我工作后啊，有一天忽然想到了这件事情，就好奇地问我妈，我爸是怎么想通的呀？或者是谁指点他了？我妈一边给花盆里的茉莉花换土，一边随口答道，什么想通不想通，你爸就是对你死心了呗。那是第一次我发现死心是一件很伟大的事情。后来我接触心理学，我开始明白为什么人一死心就会开心。所谓死心，就是对他人不再抱有强烈的期待。生活中绝大多数烦恼是期待落空造成的，大家都是平常人，过柴米油盐的小日子，觉得这不顺那不顺，无非是对他人抱有期待，没被满足就觉得受了伤害。但是每个人即使爱人子女也是独立自由的，人家凭什么去满足你的期待呢？以前有个同事啊，总跟我们抱怨她婆婆，当时我还没有生孩子，每天听她的抱怨，对我真是最佳的绝育广告。后来呢，她产后抑郁去看心理医生，接受了大半年的咨询，慢慢可以正常的跟我们聊聊电影服装，谈谈工作和未来。有同事问她怎么好久没说婆婆坏话了，她说，我已经死心了，她爱怎么搞就怎么搞吧。也奇怪啊，自从她随便婆婆怎么搞，婆婆反倒偶尔问问她的意见，也会主动学习一下新的育儿知识。为什么非得我们死心了，世界才重新美好呢？因为我们不再把希望寄托在别人的身上，也放下了改造对方的执念，放下了你应该怎样，不然就是不爱我，这种听上去好有道理，其实毫无依据的理论。因为我爱你，你就应该听我的，因为我是你父母，你就应该承担我们未尽的理想，因为你是孩子的爷爷奶奶，就应该为了孙子孙女改变多年的生活习惯。虽然这些不甘心不合理的要求都被包在爱的外衣下面，但是你包装的再漂亮，本质也不会改变。期待与被期待的人际关系里天然带着紧张感。人类最爱什么？自由和自我。违背人类本性的关系都很难快乐，也很难持久。我一个朋友年轻时想嫁富二代，一直没有嫁上，30岁嫁了他眼里的潜力股，决定亲手培养富一代。结婚7年，男人创业3次都没有成功，第8年他终于死心了，自己跟闺蜜一起开了个包子铺。现在他主外，男人主内，下班就回家陪孩子写作业。喜欢钱就自己去赚，这个道理明白得太晚了。他说，父母与子女，太太与丈夫，你与你暗恋10年8年的男生，所有纠缠不断让你痛苦的关系，
你试着死心一次，很多事情都能够想明白了。只有对他人死心，你才能把关注的焦点移回到自己的身上。而我们终其一生的努力，真正能够把握的，也不过是自己的喜怒哀乐。自己终是自己，他人终是他人，夫妻一场也好，母女一场也罢，不过是陪伴着走过一程。谁也成不了别人，谁也放不下自己。李诞说，人生最重要的时刻，就是你突然发现自己是错的那一刻，是你转变观念的那一刻。人的意识实在是太深了，为了维护自己的意识，人类可以做出很多可怕的事情。如果你能从根本发现自己原本没有那么对，整个人生进程都会有质的改变。学会对他人死心，可能是对自己有信心的开始。即使与你关联的所有人都是渣，你也可以把自己活成一朵花。所以就这样吧，凉薄而热烈地活着。只有别人的不优秀才能衬托你的优秀，你干嘛一天到晚想要改变别人呢？好了，这是今晚和大家共同分享的一篇文章，有一种开心叫死心。听完以后你有怎样的感想，也欢迎大家在文章的底部给我们点赞并且留言。更多美文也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。好了，我是林静，如果你也喜欢我的声音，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微信号晚听经典，也祝各位每晚好梦，晚安。差不多冬至，一早一晚还是有雨，当初的坚持现已令你很怀疑，很怀疑你最未等到只有这肤质。苦恋几多次，悉心栽种，全力灌注，所得竟不如别个后辈收成时。这一次，你真的很介意，但见旁人谈情何引诱，问到何时葡萄先熟透，你要静候，再静候，就算失手，始终要守。日后尽量别够今天的泪白流，留低击伤你的石头，从错误里吸收。也许丰收月份尚未到，你也得接受，或者要到你将爱酿成醇酒，时机先至熟透。应该怎么爱，可惜书里从没记载，终于摸出来，但岁月却不回来，不回来，错过了春天，可会再花开？一千种恋爱，一些需要情侣灌溉，枯萎的温柔，在最后会将回来。错的爱，乃必经的配菜，但见旁人谈情何引诱，问到何时葡萄先熟透，你要静候，再静候，就算失手，始终要守。日后尽量别够今天的泪白流，留低击伤你的石头，从错误里吸收。也许丰收月份尚未到，你也得接受，或者要到你将爱酿成醇酒，时机先至熟透。想想天的一边，亦有个某某在等候。一生只等葡萄熟透，上辈子。
赢得不需要的自由和最耀眼伤口。我知日后路上还没有更美的邂逅，但当你智慧都酝酿成红酒，仍可一醉自救。谁都辛酸过，哪个没有？